兄弟们，拍几款好啊！野顶四鞭，四只钓钩四米，全网的重量啊12斤，啊，42个钩，钩身啊50，打闸口流水，野顶四鞭的啊，小飞网。这个是野顶八鞭线二代的，啊，四只钓钩高度6米，上边是用的野顶八鞭线二代3号线，下边是用的德国严丝线4.5号线，用的人工杂坠子60个钩。240个坠子，全网的重量啊10斤，打梭鱼、劈头、花鲢、白鲢、鲤鱼专用网啊。这个是德国严丝线，上4.0，下4.5，正反双层扣就是啊。人工杂坠子60个兜，240个坠子哈、啊，全网的重量啊9斤8两左右啊，好网。再看这一个啊。野顶八鞭新二代大力网线，三指的网眼，钓钩高度5米，上边是3号线，下边是4号线，钩深50，全网的重量啊是14.4斤，全网的重量14.4斤啊，用了8公分的精品无足坠，可以看一下啊，大力网线绑坠，编织举高，42个钩，抓用。喜欢的可以联系哈。